Hello， 大家好，我是韦恩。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兽魔之枪》的简评哦，没错啦。有事情，这周忙了一下，周末又晃了一下，嘿，对，所以就现在了，就现在了。还好这周的重要活动都还没跑掉，真是好你家在啊，哦，真是好你家在哦。那首先兑换特点，这一次，不晓得从哪一次开始。突然，这种活动就都变四天了，是吗？变四天吗？十八、十九、十九、二十、二十二、一、二一、二二，对啊，就变四天了，好怪。那反正这次打满，呢，可以换那个猫咪信使箱。那里面有的就是拿伦伦、盒子猫跟抱枕猫。拿伦伦，我记得是开场干嘛？至于确切干嘛，我给他忘了啊、哦。但不怎么实用的一只宠物。啊，比较不怎么实用啦，因为现在，开场，他的开场帮助不大啦，哦，他的开场帮助不大，只能这么说，哎、欸，对，所以他能干嘛，我给他忘。那抱枕猫，抱枕猫就是那个开大帮我们喷飞弹带一点点控制的那一只啦，我没记错吧？应该没记错吧？反正也不是那么的实用哦，也不是那么的实用，对，也不是那么实用啦，所以就基本上单选盒子猫哦，就是红的虚体宠，对，比较没有什么太大争议啦。哦，那这一次要换的可以换一下哦，书够多可以换一下。那书不够的，我建议也是可以凑一下哦，也是可以凑一下，也是可以换哦。对，那差不多是这样吧。因为我记得，我印象中下一只换的红宠好像也是一只副，也是一只副科的，而且好像是常驻。下一只副科好像是风行那一只嘛，好像是风行那一只还是火女，我忘记了。反正是常驻的啦，哦，是常驻的。那强度也不是说特别的强，跟盒子猫比起来啦，哦，不是说特别的强。所以建议手边有书的，这一次盒子猫可以换一下。这次这个猫咪信使选择箱可以换一下哦。四天打八十。没有到特别哈扣哦，没有到特别哈扣。那但是体力道具还是要花一下的。那能买体力的，能直接花钻买体力的就买体力，不能花钻买体力的，尽力去刷出碎片买章鱼丸子哦。你就说啊，我无氪怎么会有碎片？之前已经活动送过几片了吧？如果你都好好存着没有乱用的话，这种东西应该是给拿出来用了。啊，如果之前有什么活动用掉了，那我也只能说我很抱歉呐、啊。哦，我也只能说我很抱歉呐、啊。哦，对，大致上是这样啦。哦，毕竟秘境刚走不久，就又来这东西，然后这东西结束不久，又要来秘境。奥瑞吉，你怕不是疯了吧，奥瑞吉？哎，对，大致上是这样。那然后这一次的转盘抽的是紫胖哦，抽的是紫胖。那时候其实我就现在讲听起来像是马后炮啦，但是我那时候就觉得很奇怪，蓝胖这东西已经证明了哦，在他那个时代，蓝胖就是一个很强的辅助的存在。那怎么会紫胖这个明明就是泰坦版的蓝胖，怎么就陆服给出的评价就那么的低？那现在再回过头来看。哦，是在 PVP 方面，它的确是没有太大用处。那但是在 PVE 冲顶尖分数的部分哦，如果你只要普通高分的话，就是一般可以挤进个前十名、前二十名这样，那好像用不着它。但是如果要冲那个什么第一名啊，哦，什么全服第一啊，就用得上紫胖了哦。而且你还要用好几次哦，你要一直洗、一直洗、一直洗，洗出最好的 RNG。哎，对。紫胖的用处大致上在这里啦。那主要跟各位讲他的塔罗牌的选择啊，哦，他的塔罗牌的选择主要是有那个皇后力量跟愚者。那基本上啊，哦，单选力量啊，这个比较没有什么好选的啦，哦，对，那个皇后的法穿帮助不大，愚者的受伤回能。不太好、哦、不太好，而且他强，他的大绝不是他太重要的一招啦。他吹
他重要的是他开场吹的那一招啦，哦，吹他那根棒子，越讲越奇怪，反正就他开场那个狂暴之力啦，哦，吹响他的法杖啦，哦，吹他那根棍子啦，越讲越不对，好了，反正大家知道是哪一招就好啦，哦，对啦，那所以大绝没有那么重要的情况下，对，所以选择力量，哦，毕竟他的那个技能系数也是吃力量加成的，哦，是。所以最后选择力量会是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对。那比较重要的活动提醒差不多就这样吧。那个异界三各位记得打哦，大致上是这样。这期间又倒了几个工会是吧？我记得我们上次结算是80名啊，怎么这次还没结算就已经70了？这期间又倒了10个工会是不是？我只能说，我们工会已经很佛系了啦，哦，已经很佛系了啦。他还能冲到前70，这玩家人口的减少吼，哦，不想说了。好了，那我们来看我们的兽魔之枪。那首先呢，兽魔之枪，简单来讲，最严重的短板还是最严重的短板还是就是。命中28这个吧，就是只有28，那但是命中28是大部分现在敏捷系角色的基本配置了哦。就像前阵子有一个观众跟我挑说，就是我把奇亚忘记摆在 T0 还是 T1 了，他觉得没有那么高，然后其中他挑的其中一点啊是说奇亚的命中太低了，但是老实说奇亚的命中我看了一下啊，也就是28加一个战神啊，28加一个战神就大家标配就那样嘛，好像也没有必要特别去挑啊，对啊，所以说他命中不足，确实是不足哦。打那些高敏角色，包括打他自己本人，都打不太中。那但是，这大家放诸天下标准就长这样了，对不对？就大家都是这样，好像挑他这个有点过分的啦，哦，挑这个东西好像有点过分的啦，我是这么觉得啦，哦，对，所以就简单来讲，就是个脆皮后排啦。就是个脆皮后排啦，对啦，齁。那比较尴尬的一点，本身60%减控，但是两件红装是屠戮铠甲跟蛮兽之力。那这边会比较推荐，妖魂披风，因为已经这个生存已经没有药医了哦，这个生存已经没有药医了，对哦。所以生存可能就是从信使那边搞了。那这边好了，要选屠戮铠甲也是可以啦，哦，选屠戮铠甲也不是不行啊，选屠戮铠甲来搞他的生存也不是不行啊。但是与其选屠戮铠甲来搞他的生存，我会更偏向选幽魂披风，多点穿甲，多点吸血，再多点命中。那蛮兽之力这边半打半攻，半打半肉的其实不是太好啊，我觉得要就极端点啊，宠物装其实没有给多少，所以尽量要给就给的极端点啊，对，大概是这样，我个人理解啦、哦，对，我个人理解是这样啊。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哦，看一下他的技能。那首先看他的大绝，枪炮洗礼，举起双枪往面前持续发射弹幕，使自身面前扇形范围内敌人受到大量伤害。那他的物攻跟爆伤呢，会随着弹幕波次增加而上升，每次完整打完都会使他的物攻提高。那这个物攻提高呢，是整场战斗的哦。那这个每波伤害提升，算是相当的惊人哦，算是相当的惊人。对，那老实说，这一招你不讲扇形呐，哦，你的说明里不加扇形，其实大家也不会想到什么。那你硬要加扇形。你真的是很希望 Riot 来跟你有些法律上的关系就是了，莉莉丝哦，对，那反正他这个物攻跟爆伤只影响哦，这个加的物攻跟爆伤只影响大绝，大绝轰完那个物攻跟爆伤就直接清零没有了哦，就只影响这个大招而已。那你如果顺利全部放完，才会提升1/5的物攻哦，对，那。如果啦，他这一整波轰完都命中的话，哦，那个伤害是真的非常可观的。对，那但有一个问题，他是持续释放，他持续释放，这是个大问题呀，这是个大问题呀，哦，所以如果你这招啊，
你这招能完整打完，杀得死人，肯定是杀得死人。但是两个问题是，第一个你是多段，第二个你持续释放，哦，而且也不是说放得特别的快，所以这样会造成的问题是，敌人有没有可能在你轰到一半的时候，突然被你轰到满能，然后正好当下他满能的那一个 moment， 竞技场判定他可以开大，那这时候有一些能离场的啊，能直接冲后的啊，或者是可以直接甩控制机出来的啊，哦。那在那一个 moment， 他被轰到满能的那个 moment， 竞技场判断他可以开大，那对方大开出来了，这时候画面就有点尴尬了哦，这是个大绝问题所在啦。只要能轰完，一切好谈；只要轰不完，这下出事哦，这下出事哦。对，大致上是这样了哦。那接着吃热枪弹，那他用手炮呢发射一枚燃烧弹攻击并击碎敌人，那命中敌人时会缴械敌人并造成灼烧伤害，然后弹到另外一个敌人身上并造成同样的技能效果。那简单来讲，重点要命中啊，要命中，对，没错哦，那就是缴械啦哦。那另外就是他这个灼烧啊，你看到这个灼烧就知道了，这一招的基本伤害应该是有被预防性下修过了哦，就是预防性下修，就是你要把他的整段伤害是他的打的那一下，外加灼烧整段烧完加起来哦，这才是会是他完整的伤害，所以他本身打到那一下，跟其他技能比起来，相对低了那么一点点呐、啊，哦，低了那么一点点呐、啊，哦，是这样的。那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啊，就是那个。他这个破血闪光啊，他这个破血闪光的图示会盖掉缴械，哦，会盖掉缴械，所以你只能借由他有没有成，他有没有弹射去判断他到底有没有命中。对，因为破血闪光是开场就放了，对，开场就放了，所以会盖掉他的图示啊，哦，这有点小问题了，问题不大了，哦，问题不大了，哦，啊，接着我们看他惩戒咒炮。那高高耀起，用手炮攻击最远的敌人。我真的是很好奇，你这个跟我讲，他这是手炮，好啦，是真的很大关呐。那使敌人受到伤害并打断。那如果成功打断敌人施法呢？敌人会被晕眩一段时间，然后兽魔之枪会得到加速。那兽魔之枪呢？用手炮的伤害可以穿透护盾。那换言之啊，那个惩戒咒炮啊，跟那个破血闪光啊，欸，他刚刚哦使用手炮这两招啊，哦，这两招基本都是无视护盾，哦，这两招基本都是无视护盾的，主要是他后面这段说明了，啊，他只要是手炮的伤害啦，哦，手炮的伤害，对，是这样的。那这一招是个三连击啦，哦，是个三连击啦。那只要这三招三下有任何一下打到，都可以触发他那个晕眩，然后加速，嘿，对，没错，大致上是这样。那简单来讲，就是跟当初有一个谁，他也是成功打断到会拿到额外效果，有点忘记是谁了，取向有点像啦，只是我记得当初那一只是开局的，哦，开局释放的，那这一只就不是啦，哦，就不是开局释放，他的开局是另外一招更强的啦，破血闪光。那破血闪光呢，就是他往天空发射照明弹，使所有敌人命中率大幅下降。就是那命中率大幅下降，就是那致盲的图示，那会盖掉那个缴械哦。对，那并暴露弱点一段时间，那被暴露弱点的敌人呢，暴击抵抗显著下降，使其更容易被暴击。那这边我们看到一个新名词，叫做暴击抵抗降低哦。所以每只角色其实有一个隐藏属性，叫做暴击抵抗哦。对，那跟我们就直接讲定向结论了哦。那个降命中的部分，我们先不谈哦，我们先不谈。关于暴击抵抗降低这个路符测试结论，基本上啦，你只要你的暴击哦，你暴击的数字这边就是他那个暴击在哪？你物理暴击的数字只要高过对方的暴击抵抗，基本上每一下都是暴击的哦，每一下都会暴击，这是路符研究出来的结论。那每只角色的暴击抵抗是多少呢？不知道哦，不知道。那请问5500的暴击抵抗降低很多吗？基本上破血闪光只要有打中啦，哦，只要有打中，基本上哦，
兽魔之枪打的每一下都是暴击，哦，基本上都是暴击，对，所以你可以很牵强的当做兽魔之枪其实是一支可以帮助团队物理团队必爆的一支角色，很牵强啦，哦，很牵强的当做，对了，所以这才会说他其实有超能力，而且很猛，而且还开场就放，但是他不是一个持续整场的，他是要重新释放的，这就是一个小缺点了。但是他开场就放了，好像已经没有什么好多要求的，我都开场就放，你还想怎样？哦，对，大致上是这样。那接着我们来看到至宝的部分，哦，我们先随便打一打，哦，那这边这几只至宝的角色是当初因为那个有观众跟我说兽魔之枪回能超他妈快，我说蛤，兽魔之枪回能超他妈快，可是兽魔之枪我印象他应该没有什么，他应该没有什么回能的帮助啊，怎么会回能超他妈快呢？是不是搞错了什么？哦，后来对，又搞错了一点东西哦，这就是开场他那个闪光弹。那这个有没有头上这个那个括号，两个括号互看哦，那个就是被致盲了，命中降低，然后暴击抵抗降低，所以基本上几乎打的每一下都会是暴击。那这边成功把对面兽魔之枪晕住了，所以他现在处于一个加速状态。这边的闪光弹哦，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几乎每个人打下去的数字都是放大的，有没有看到？数字是放大的，就表示这个是暴击了哦。对，几乎每个人每一招哦，每个人的普攻 A 下去，全都是大伤害哦。包括你看我们的地狱术士，他的普攻 A 出去也都是大伤害哦，也都是大致，对，所以表示。所以可以说啦，这个5500的暴击抵抗降低可以很牵强，可以很牵强的算是就是必爆了，哦，就是必爆了。对，那刚刚是不是有一个人差点被轰死了？所以地狱术士那个保命机开起来了，那个三连击啊，就是那个打断那一招三连击，他是选真的一枪被秒了。他的选择逻辑是选择范围内最远的那个敌人，那要是最远的那个敌人打不到，就往前选一个。哦，那个人打不到就往前选一个，所以他刚打得到我的兽魔之枪，所以他刚就一枪把我的兽魔之枪带走了，啊，因为没有成功带走，是因为我的那个地狱术士有那个强保命一次啊，啊，第二次就安心的去了，呵呵，就安心的去了，哎，对，大致上是这样了，哦，那剩下的部分一样的队伍开路就可以了啦，那。待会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至宝哦，这边就是他的那个大绝，一个扇形的范围哦，扇形的范围开枪，边开枪会哈哈哈哈哈哈，没，嗯，不是搞跑错棚了，不好意思，跑错棚了，他没有哈，主要是我也没开音效了，搞不好开音效他这边哈哈哈哈，我也不知道哦。对，好，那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兽魔之枪呢，他加的是误爆跟命中，那根据他的技能组。哦，根据他的技能组，只能说这误爆有点多余，这误爆有点多余。哎，对，那说他有点多余，主要是有他那个照明弹的存在啦。那你也可能有一个逻辑，就是啊，要是他正好被打断怎么办？这个误爆还是有用的。对啦，但是就是那个照明弹，如果照明弹有生效啦，那这对那误爆对兽魔之枪来讲真的蛮多余。那另外一个就是很厉害的命中了，哦，对，所以这家伙你只要心术拉上去。命中什么的是不缺的啊，哦！命中什么的是不缺的啊，嗯！对，没错啊，哦，应该不会说不缺啦，够用啦，哦，够用。嗯，那接着我们来看他的三星至宝，惩戒重炮呢会扩大为范围攻击。那惩戒重炮就是他那个三连击那个，他原本是针对单人哦，原本针对是单人，像我刚刚就只有第一次被轰，只有兽魔之枪死掉，第二次被轰是地狱术士死掉，那基本上变成范围攻击之后，刚刚他那样轰下来，可能连那个维纳斯都要遭殃。我记得我刚第三只应该是维纳斯啦，哦，轰的范围不算小啦，不算小。根据路福的测试是200码，那200码是什么概念呢？四分之一个画面，哦，四分之一个画面，哦，对，大致上是这样啦，哦，所以四分之一个画面，简单来讲就是你的中后排都要被轰啦。那中排靠前会没事啦，对啦，是这样啦。
那接着是四星至宝，那破血闪光使敌人额外损失200能量，并降低50能量获取。那这一招就会让他有非常强力的开场价值，应该是说他这个破血闪光本身就已经很夸张了，这招已经很扯了哦，这招已经很扯了。对，那再加上这个至宝之后，很多人都会说兽魔之枪四星可用，是因为加上这个至宝之后，它可以很大限度的去限制敌人的攻击哦，尤其是物理队，你已经被降命中了，你还被降爆抗，然后你现在还要被开场扣能量没什么，但是你开场就被降能量获取，那、啊、怎么听怎么不舒服哦，怎么听怎么不舒服。那法师就是被降能量获取比较蛋疼一点而已，对，降命中什么的啊，降爆抗啊，这个对他影响本来就比较不大、啊、反正法师有没有爆抗都是得死的啊，没有吸体都是得死的啊，对，大致上是这样啦。那个扣200点的能量作用有用，会有用在哪里？这一招不是只会释放一次哦，这一招它会在效果结束之后，它的冷却结束之后，它又会把那颗照明弹重新丢出来，所以当它重新又丢出照明弹的时候，这个扣200能量就可以起到关键性的作用哦。要是当下大家满能，下个 moment 人家开大了，你这个闪光弹给它丢出来，嘣一声啊，能量又没了，我又扣50%能量获取了，哇，真是谢谢你啊，兽魔之枪！哎、欸，对，大概是这个概念。所以这一招开场释放之外，还能后续还会接着放，所以这个整个自保的效果可以完完整整的吃好吃满，而且相当的有效哦，相当的有效。对，但是我觉得四星兽魔之枪可用。牵强了哦，牵强了。对啦，啊，主要兽魔之枪四星可用就在于它那个惩戒重炮已经变成 AOE 了，那再加上这个开场功能，再加上这个闪光弹已经变得超级无敌，他妈有够鬼扯哦。对，在这个情况下，四星兽魔之枪可用，这个可用归可用啦哦，可用归可用啦，但是就是你那个大绝开出来啊，反而大绝开出来你自己会想哭啦哦。我觉得四星的兽魔之枪反而大绝会是他的痛点、啊哦、在那边持续释放，对，那不如直接那个惩戒咒炮三枪送人家下去啊，咚咚咚，三枪直接送人家下去比较快、啊。那这个问题要解决，要一直来到五星，释放枪炮洗礼时获得免控效果，然后最后三次必爆，哦，最后三次必爆，对，所以就是除了那一种挡不住的。那种没办法检控、没办法免控的之外，一律一概不理了。但是还是老问题，会被打断的、啊。那谁会打断？哎，兽魔之枪就会哦。那他打断谁？哦，从对方的后面开始打断。我克我自己。哎呀，哎呀，哎，对，就是这样的，没错。哦，所以还是比较尴尬一点的、啊。哦，这个大绝现在以前免控真的超级强了。但是现在有了打断的观念之后，然后人人又都会打断，免控效果是真的就比较尴尬的一个存在了啦。那最后三次弹幕必定暴击，也是比较尴尬的存在啦。就讲的牵强点，就像我刚刚讲的，讲的牵强点，兽魔之枪就不存在暴击的问题，这个问题对他来讲 ，a piece of cake 啊。哦，对，大致上是这样啦。所以他最有价值的至宝分别是四星至宝跟三星至宝，那五星至宝就是。比较尴尬那么一点环境因素啦，那但是还是可以比较保证它完整的大绝输出，嘿，是这样的，哦，对，没错啦。那塔罗牌的部分输出看到恶魔，应该不用讨论什么东西了吧？应该不用讨论了吧？就恶魔啦，而且这只比较不存在低星可用啦。比较不存在什么，哦，我们低星用节制啦，那个暴击比较暴不起来啦，兽魔之枪就不存在暴击暴不出来这个问题呀、啊，哦，就不存在暴不出来这个问题呀、啊，对啊，那你说如果不存在暴不出来这个问题，都能每下暴击了，那我搞点生存弄星星可不可以？我觉得啦，星星可能保不住他的命啦，还是把伤害打足比较快啦，因为。我们也可以从他的技能组里面，我们可以知道的是，他针对法系没有物理系来的强哦。所以，如果兽魔之枪你要用的话，你应该会去抓对面对手是物理系的。那这样法闪
就是比较没有用的，比较没有用的属性。对，是这样的，就是他那个闪光弹对于物理系的压制，很明显对于法系，对物理系的压制比法系来的强多啦，是这样的啦。那最后宠物的部分是唯一可以救他的、啊，唯一可以救他的啦、啊，那就黑沙龙哦，金身，金身开盾，对，金身开盾。那不然就是，简单来讲，觉得怎样可以保命就怎样让他保命吧。那刚刚讲了，他针对物理队比较强，所以用虚体也没毛病，反正这货不缺输出了啊、哦。对你用智力型宠物也没差啦，反正他不缺输出哦。对，只要能保住他的命就是好宠物。对，对他来说是这样，反正老娘不缺输出了，大致上是这样啦。那生活之乡简介就到这边吧。懒人包啊，这只二星用起来，这只二星要用也不是不行啦，毕竟那个只可以直接把人家爆抗扣光光，那个每一下都暴击，那个伤害还是蛮可观的啦。只是二星的那个脆的程度哦，那搞不好高星华山一个风弹过去人就没了啦。哦，对，那个脆的程度大概会是这样啦，所以星数可能还是要拉一下啦。那在外加上到三星之后，逞剑重炮可以变成 AOE， 上到四星之后可以阻止对方的能量，可以阻止开场就可以阻止对方能量的回复哦，所以兽魔之枪要用 CP 值最高，还是推荐至少要四星哦，大致上是这样子的。好了，以上就是影片内容，喜欢的话都帮按赞、订阅、分享。那有什么意见或想告诉我，都可以在下面留言。那我是元，我们下期影片再会喽，拜拜。